挤奶是每个清晨拉姆的例行工作。眼下正是草原的风草期，牦牛有充足的奶水供给，依靠鲜奶，每个月拉姆能赚2000元。拉姆的爱人扎西带上儿子，赶着牦牛向牧场出发。20多头牦牛是一家人的生计。扎西希望赶在秋季来临前，牦牛能多长点身体。天地广阔，日子紧凑，靠天吃草的牦牛倾其所有，也只能满足拉姆一家的基本生活。那区有超过190万头的牦牛生长在这里，数千年来，牦牛和高原的人们相伴相随。艰苦的自然考验面前，使得这里生存的每一个物种都意义非凡，也让西藏的牦牛拥有与众不同的品质。它足足不过就是靠养牦牛，就是靠这个东西，怎样的利用它的资源禀赋转换为这个产品优势，真正把牦牛转换为我们老百姓的那个现金，就是让它口袋富足。你好，有赵大哥。这些牦牛是你家的吗？多少家的？哦，有多少头啊？120多头。哦，看起来确实是养的不错。你是怎么养的啦？你看他们身上就这个草是这么脏吧？然后就是他们就是一天时间就是不停地吃嘛。就是所以就是那么肥。我看这个屁股是圆圆的。还有看其他地方呢，屁股要是平平的，那些也是最肥的。这个品质确实是非常好。这个就是这个。我们这个腊肠牦牛是最好吃的。詹金荣是浙江省援藏干部，他绝没有想到自己来到藏北高原的第一件事情竟然是种草。我们南方人就是怎么样把草除掉，和茂盛除草是一个头痛的事。我们南方人主要是研究怎么把草除掉，现在我们在这个怎么研究把草种掉。藏北高原四面被山脉围绕，印度洋的暖湿气流穿越喜马拉雅山脉，再向北经冈底斯山脉时已所剩无几。牧场只有3个月的鲜草期，秋天一到，温度骤降，草场枯黄。牦牛将陷入无草可吃的困境，因为它这个草长得不够，就不足以这个让牛吃饱。它除了6到8月份的时候生产的时候，养一头牦牛，有的甚至要100亩草原才能够养活它。这种恶劣的环境下，你看今天这风这么大，这种恶劣的环境下，你这连草都长不出来了，是吧？牛只吃不饱，所以说冬天只能一定想办法让它能够。不要说吃饱，让它能够基本的维持。靠天放牧的养殖方式，使得牦牛的养殖周期大大延长，祖国其他地区的牲畜1年半就可以出栏上市，而那区牦牛至少需要5年。为了维持家用，牧民只能过度挤奶，出售给奶制品企业，大牛吃不饱，小牛长不好，陷入恶性循环。
牧民认为草场是上天的恩赐，善于迎难而上的援藏干部们却不这么认为。草料是一种资源，通过人力一样也能种植。你看，你一个冬天下来，平均每头每一头牦牛都要吊膘，大概50斤左右吧。对对对，50斤左右啊。我觉得是现在最关键的问题，怎么样让我们的牦牛、让我们的羊冬天不挨饿，是吧？这个能够吃得饱。先吃饱。哎，对。吊膘。对。你先要是要吃饱，就要种好草，选一批适合在这种纳曲高寒这种草甸型的这样一个地方，把草能够种出来。牦牛啊，是纳曲老百姓的命根子啊，把这个草的问题解决了，老百姓就踏实了。然而，早在上世纪80-90年代，当地干部就一直尝试在高原荒地上种草，解决牦牛吃不饱的问题。但那区年平均气温长期维持在0摄氏度以下，降水量与科尔沁沙漠相当。时至今日，试验依然进展缓慢。在浙江援藏资金和技术的支持下，那区农牧局挑选出了170个种类的草种，同时进行试验，但选种没有捷径可循，需要反复试验。援藏干部们生命中从未有这么一刻，期待着一颗草种成为胚胎，孕育发芽，就像期待自己的孩子诞生。不像内地一样，可能你种什么都行。我们这边，你要种什么都得可能经过长时间的一个实验啊，不然的话，我们可能做一些东西推广下去，一些东西啊，可能就会适得其反，造成国家资金的这个浪费和损失。梭罗草、藜麦和荞麦最终成为这场物竞天择中的最终获胜者。它生长速度快，耐寒性强，抗病害高，这个新生儿几乎满足家长们所有的期许。今天这批种子小范围地在牧民房前屋后进行种植，和援藏干部们一样，牧民们同样心生期待。牧民第一次播下种子，第一次等待植物的丰收，这是一次与见证牦牛生长全然不同的生命体验。通过亲身实践，改变固有观念，牧民们用自己劳动和努力来证明，原来宝贵的天然牧草也能通过人工种植获得。这个以点带面的形式吧，改变老百姓的一些传统的一些思想。你种出来的草，你自己除了你自己储备的刚刚的一个储备之外，你也可以参与到市场上来，把你多余的草料啊卖出去啊。寒冬即将来临，浙江省和本地干部共同协作，让荒地变身草场，为牦牛储备了大量的冬粮。你看我们这个地方大概有2米左右吧，1.9米吧，跟我人差不多高呀。对，平均在1.9米左右，最高高度是2米，产量在是7900公斤。今年确实长势非常好。对，这个主要的话是牧草的话，主要是水。从上面有个就是蓄水池，然后从下面引到这边，主要是雪水靠压差自己下来的。对对对。牦牛下肥冬瘦的常态成为过去，成长周期大大缩短。牧民在自己的土地上用耕耘收获了成倍的增长。我们可以把每年它这个30%到40%的吊膘就转化为经济价值了啊。
3年之后，我这个30%-40%的一个累加程度是吧，就可能是200%以上的收益。量产增收只是起点，成功销售才是终点。300公里开外的拉萨，一座现代农产品加工厂内，每年有上万公斤牦牛肉在这里分解。牧民给出的还是牦牛，产出却已天差地别。杭州每年11月的农博会，那区牦牛肉都会如约而至。这是江南最大的农产品展销会，每年有近70亿意向订货额在这里诞生。嫁接市场，浙江省轻车熟路。传统牧业在现代商业的加持下，被赋予了更大的经济价值。那区牦牛成功走出西藏，市场的浪潮将它带进更广阔的世界。拉姆家迎来了新生命。拉姆夫妇为新出生的小牦牛添了拴牛绳。冬季有了草料，拉姆家再也不用过度挤奶，小牦牛终于能吃饱了。还是这片天地，生活还是和牦牛息息相关，只不过收入和以前大不相同。